欢迎来到新闻和活动频道，请订阅和分享已更新有关当今最着名明星的最新信息。探索心境，王一博的第一次永远都是无限次。王一博的第一次永远都是无限次。王一博的每一次尝试都充满了挑战与突破，他的成长与蜕变让人们对他的未来充满了无限期待。万万没想到，王一博对第一次的定义是这样的，因为以前觉得做过之后，第一次就会少了。可是探险之后，却发现原来世界还有好多无限可能的第一次。他在探险中第一次看见可能对自己构成生命危险的蜘蛛，第一次登雪山，第一次走沙漠，第一次在悬崖边挂吊床睡觉，第一次下降70米，第一次悬空钻孔，第一次抓海胆。似乎以前自己所害怕的虫子和黑暗，在人类与自然、探索与生存间变得那么和谐，顺其自然又顺理成章，走出了方寸舞台，世界才是更大的舞台。让观众最担心的是，悬床与老师并排睡在一张小床上，几乎是不太可能总翻身的。那一夜如果不闭眼睛，估计尘土与风沙偶尔也会侵上他们吧。那时的恐惧心理是怎样克服的呢？估计唯有闭眼，眼不见为净吧。但是想一想起初，他应该是兴奋的睡不着吧。睁开眼睛看着满天星斗，比以往近了10几米。也许还曾担心过绳子与钉子还有牙闭孔之间是否牢固呢。总之想着就睡着，不害怕了。这样的体验真的是一般人没有机会拥有的。望眼娱乐圈和街舞界，估计王一博也是第一人吧。这样的探索确实能让人领悟到生命的可贵，真正懂得珍惜。怎么突然感觉王一博让喜欢的他人根本没办法冷静？因为他的舞蹈感染力太强，他的探索刺激性太爽，他的每次活动和节目都让人耳目一新，惊喜不断，所以跟着他动起来就对了。探索心境见面会又是纪录片广而告之的王一博粉丝福利。王一博作为发起人与5位老师，向观众讲述了探险纪录片之外的新鲜有趣事和探险背后的辛酸。王一博的内心确实很强大，他似乎早已经做好了西天取经的心理准备，什么困难都要挺住，想办法解决就好了。当真正成功经历过艰险，你再回头看，发现自己已经不再恐惧，反而是自信和自豪。那座海拔5000米的雪山，曾经在脚下，望眼世界原来那么大，那么神奇。可主持人问他这次最大的感受是什么，王一博却回答了，发现原来自己是可以被晒黑的。以前觉得晒不黑，是因为没有真正被晒过，这时才想起来自己的偶像包袱。不过在粉丝和观众眼中，什么肤色的王一博都是最好的，不被定义的他永远都是最帅的。不搞笑的王一博在探索心境纪录片的首映里与各位老师笑声不断。原来这5位老师与一博的相处过程是如此温暖，默契，也很有梗。个人观点，还是比较喜欢雪山的指导老师周鹏。看了放映的一段片子后，他现场就粉了王一博，可以看出他把王一博当孩子似的慈父眼神。热带雨林的那位老师一直耿耿于怀的问题，在王一博现场的回答，他终于让他死心了。因为一博说：“您先记着我的回答吧，最不喜欢的是热带雨林，最憧憬的是雪山，或许多少与他害怕虫子有些关系。”最口无遮拦的要数那位溶洞的小哥老师小哥，他看出他是很紧张，但确实很实在的按。讲到惊险的时候，却讲出一博的一个糗事，幸亏现场老师的笑声缓解了尴尬。不过看出自从王一博入了门，他倒是轻松了很多，一博成了他的探洞领路人。其实最轻松的老师要数给了王一博足够自由发挥空间的最后一位沙漠导师兵哥哥，他是提前研究和暗中观察。探索结果再次证明了一博超强的学习和执行能力，
还有缜密的思维逻辑，完全超出了预期。对于王一博来说，印象最深刻还是的攀登雪山，因为第一次只到达了3700米的海拔，第二次重新调整后才登顶5000米高峰，并与老师留下了珍贵的雪山合影。2次登雪山对于王一博来说，确实还是有点小遗憾，说是因为自己不争气的身体。感觉他说到这段的时候，眼睛都有点湿润了。不过这次探险真的是让王一博解锁了好多新技能，比如打绳结，现场很熟练的样子，还自己温故知新，全身示范怎样把绳子绑在腰上。总之，有过这次探索经历的王一博，在野外生存方面不再是小白，首映里都是这样有趣。那正片估计应该会更好看。其实王一博很感谢摄影老师，这是真的，因为在他探险拍出好看照片的时候，是摄影老师们也在跟随他冒险。一博一直提醒，探索是一项有很危险的事情，所以一定把安全做到第一位。真感觉他越来越全面、稳重成熟了。